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今天这期节目呀，我要带大家写《鸟鸣涧》这首诗的前2句话：人闲桂花落，夜静春山空。我来写一下。首先是人人字，非常的简单啊。顿笔起笔，撇要出尖，捺要写出一个角，非常简单。这2笔都是直的笔画也就是说它们的弯度不要太大，都是这种直来直去的笔画只不过捺它有一个拐点，就是这个地方它因为要出捺角嘛，所以说就是有一个转折点但是前面是直的，后边也是直的闲这个字首先是一个门字框然后收笔要顿笔横，顿笔折，横竖横，顿笔折下来，这个竖要写的直直的勾横那么这个字一定要注意等距等距，它的横画和竖画之间都是距离相等的那么这个木就不能写成一个捺了，只能写成一个点好，这是闲这个字就是它这个距离关系我们要找对这个都是要平行的横画之间的距离要相等那么竖画它也是一样的，这几个竖之间它们的距离其实也是相等的包括里边的空间这个空间都是大致相等的。那么这4个空间1个2个3个4个这个4个空间它其实也大致是很匀称的人闲桂花落，桂字木字旁我们要写的稍微窄一点，竖起笔顿笔收笔顿笔，顿笔撇出尖点木字旁可以写出钩写成这个竖钩的形式我来书写一下，这是竖横你看写出钩是可以的这也是正确的我们不写出钩，我们直接顿下笔也是可以横竖横，这4个横我们要注意只能有一个横是长的就是最下面这个横是可以是长的，但是上面3个横我们要紧缩就是我们要收起来这上面3个横都是短的，只有这个下面是长的这就是收放关系另外竖起笔一定要顿笔这个顿笔还要比较大顿小了都不行的顿笔要大一点最重要的一点是横画之间的这个等距它这个距离关系都是相等的好，我们写一个桂花的花字人闲桂花落，花字好，竖横那么这个字我们写的时候要注意它要也是上面要收，下面可以放出一点点这个横这个竖弯钩可以放出去一点点。上面这个草字头我们要注意的是它可以写成这种分离式的就是分离式的我再写一下这个具体的写法大家可以看一下，就是竖横竖这种写法非常的常见。那我们也可以写成这种不分离式的那么这样的话它也是可以的另外这个竖我们一定要写的短这个是一个非常短的一个竖转折处要圆润，最后收笔向正上方向出钩。落字我来书写一下，人闲桂花落的落字因为上一遍的花字是写成这种分离式的草字头，那么下面就是我把这2个横就直接连起来写这种常规的草字头就可以了。所以说
上面的字是草字头，下面字还有草字头，它就要同形求变啊，这个捺可以伸展出去，横顿笔折，横啊，人闲桂花落的落字啊，这个也是上面要收，下面要放啊，下面的这个啊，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捺是很伸展的，所以说有收有放啊，上收下放啊，这个一定要多加练习啊，收放关系非常重要啊。夜静春山空，我来写一下这个夜啊，黑夜的夜，点横不要写太长啊，写的这么长就可以了啊。顿笔撇竖，收笔顿笔撇横撇捺要写出角啊。好，那么这个叶字啊，我们在写作品的时候呢，可以把这个捺写成这种反捺。因为右边的人字它是写成一个正捺的，所以说我单独演示这个叶字，我习惯写成这个正捺。但是我们写作品的时候，如果是右边人是正捺，我们可以写成这样子啊，撇竖啊，可以写成啊这样收笔也是可以的啊。你看这样收笔也是可以的啊，这是同形求变啊。但是总的规律呢，还是上面要写小。上面要收啊，下面要放啊，你看，下面要写长啊，这个捺写长啊，有收有放，但是收的多，放的少啊。静，我来写一下这个静，安静的静，横竖横啊，那么左边的这些部分啊，它的横画要紧凑啊，右边啊，我们可以写的就是这个疏朗一点啊，因为右边的笔画比较少啊。横收笔顿笔，横顿笔，哎，这个竖我们可以写加长一点啊，加长一点，然后就给它放出去啊，放出去，这样啊，有收有放啊。那么其他的笔画就像这些笔画，我们都是要特别的紧凑啊。那么我写的稍微有点夸张了，这个竖啊，就是可以就是到这儿再短一点都行。但是我为了让大家看得清楚一点啊，就是收放关系，所以说我把这个竖故意加长一点。其实我们平时写的时候不用这么夸张啊，就是很简单的一个啊，我们把它稍微的长一点点就可以了啊。这个收放关系其实就显现出来了，不用像我写的这么夸张啊，就稍微你看，这样的话就很好啊。但是你细看的话，它还是比它长出来一点点的啊。春字，夜静春山空啊，春字我再来书写一下啊，这个字我写过很多次了啊，非常重要的一个字。首先啊，它上面3个短横要等距啊，平行的横画要等距，顿笔撇出尖，捺要写出一个角啊，竖左边的竖稍微细一点，右边的竖可以稍微粗一点啊，长一点啊，横春字，春天的春，上面3个横要等距，距离都是相等的啊，撇末端要写出一个尖。捺我们要写出一个角，所以说一定要把这个融会贯通啊，就更好了。山字因为它笔画比较少啊，所以说我们要写的粗一点。那么我们当写到笔画少的字的时候，一定要把笔画加粗一点点啊，这样才可以的然后笔画之间的距离不要太近啊，然后这个比重就可以了啊。中间的要放出去啊，两边的要收紧一点啊，但是这个笔画的粗细要比
笔画多的字啊，总体上还是要更粗一点的啊，所以说这个地方注意，这个地方要注意一下。空，我来写一下这个空气的空啊，其实很简单啊，这个字特别的简单。宝盖头，竖点，横顿笔勾，撇点，横竖横收笔顿笔啊。好，这个字啊，我们要注意上面的宝盖头可以写宽一点，把下面都给盖住啊，它像一个雨伞一样啊。那么下雨了，我们要把下面的部分都给让它不能被雨淋到嘛，所以说要把它盖住啊，这是一个结构法则啊。中间的这几笔，这个撇、这个点还有这个横竖都是特别短小的笔画，这个千万不能写长啊，一定要写短写小啊，这样才可以。好，基本上就是这样。如果大家喜欢今天的视频，请点击屏幕下方的订阅按钮，今后会有更多的精彩视频呈现给您，谢谢。